外面的门，就听到里面的那个门上锁的声音。嗯，那你就知道事情已经不对劲了。再看一下房间门口有一双女孩子的鞋，哦，整个就呼之欲出了嘛。把门这样子一打开，一推开，然后昏暗的灯光点了一个台灯。一男一女就站在里面，站在那里，站在那里。男生是吓到，因为门突然间被打开，然后那个男生一直发抖。昏暗啊，现在是怎么一回事？好冷静，他走还我走，你走。对，然后结果那个男生就这样想了一下，看看我，然后再看看那个女的，然后就跟后面那个说走，叫后面那个走。后面那个当然不会走啊，后面那个好凶，我就这样不走，就这样打量我，然后我就火了嘛，我就说。如果你请不走，那我来请喽。好，不要了，不要这么激动，不要这么激动，我来就好。然后就回身转，准备香，有没有？回身退退退。那女生是我花钱请的。是什么意思啊？香。那女生是我花钱请她来的。那什么意思？是谁啊？是谁？举手。要举手。你啊。对，你把这个故事讲出来。其实这个故事就是非常的悲惨，就是呢。我就是回到，就是反正我要拿东西，然后我就跟两个朋友，就是跟房东拿了钥匙，就进去。不好。那时候分手了没有？还在一起？还在一起，就是吵架，吵架，就两个有点小冷战这样。然后我还想说他应该不会，快要哭的感觉。没有没有，我就觉得他没有在家，然后我就进去了，然后就三个人就这样聊天啊这样。你一开外面的门，就听到里面的那个门上锁的声音。那你就知道事情已经不对劲了。再看一下房间门口有一双女孩子的鞋，哦，整个就呼之欲出了嘛。呼之欲出。然后就开始敲门，一直敲，一直敲。他不会开门啊，但是因为里外都有钥匙可以开啊，就这样把门这样子一打开，一推开，然后昏暗的灯光点了一个台灯，一男一女就站在里面，站在那里，站在那边。男生是吓到，因为门突然间被打开，然后那个男的一直发抖。其实那男的真的是吓到，因为在他旁边是女鬼嘛。终于来了，快把我救出去！不是，因为他把灯都关，然后只开一个台灯，然后所以就暗暗的嘛。对，然后就看到有一个女生站在那个他的书桌前面。然后穿雨衣。然后他怎么？有啊，全身都有啊，三只，全身都有。他爷爷对，然后那男生就吓坏了嘛，然后场面就很僵啊，就像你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你给老娘跪下！没有，我说现在是怎么一回事？好冷，他走还我走，你走。对，然后结果那个男生就这样想了一下，看看我，然后再看看那个女的，然后就跟后面那个说走，叫后面那个走。后面那个当然不会走啊，后面那个好凶，我就这样不走，就这样打量我，然后我就火了嘛，我就说如果你请不走，那我来请喽。好，不要不要不要这么激动，不要这么激动，我来。然后就回身转准备香，有没有？回身，退退退。很紧张哎，就是因为没有遇过这种事情，然后你要想说你要怎么办呢？算厉鬼的，对啊，对，就是你要想说，要说他不选你，我跟你讲不会，因为那是一种气势的问题。你一进去你就说他走还我走，然后那男生就吓到了嘛。要抓奸要有勇气的，真的，你看我推开门的时候，我手抖哎，抖惨了，心都快跳出来了，真的，就是全世界都在摇晃这样子，真的很可怕。然后就后来那个男生就说。好了好了，然后就是求后面那个赶快走，大家就僵持不下。然后后来我就生气了，然后就开始因为冬天开始脱外套，哎呦，我就开始脱，然后我都不讲。你那时候还想做？我想做，我不是想做。外套太笨重，不好出手就对了。你不要一直往那个方向想，好不好？哇，那个时候那个男的心里不知道怎么想的，那应该三 P 吗？要是你是那个男的，心里那时候想法是什么？我走。哎，我觉得男生走反而还可能还冲先闪，先逃离现场是唯一最棒的一个方法，这是我的名言，不要硬盯，不能久留。对，比如说你问他走还是你走。我走，我就把外套一脱，然后就开始这样卷袖子，然后就那个男的说你要干嘛？我说这位先生，请你先旁边一点，我先把他处理掉，然后等一下再来处理，因为你是第二坨，你先不要这么急，因为我觉得我气到了。你要处理，
啊、言下之意你一定要吓他，不然你三个人对方如果也卷起来了嘞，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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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讲两个小时，对 ，OK 了。然后呢？结果后来，后来男生去敲钟，当没有，后来是那个男生把那个女的赶走了。他把那个走走，你走，把那个对，因为他觉得情况已经不对了嘛，他已经快要不能够控制，然后所以他就跟那个女的说。滚出去，就叫那个女的滚出去。哎呦，对，他说你给我滚出去，然后那女的吓到了，然后结果那女的一走，他就下跪了。他后来跟我解释，他说，请你不要生气，因为这个女生她谁也不是，那她是谁？她为什么会在你的房间里面？对，好啦，她其实是我花钱找来的。我说花钱找来的是什么意思？就是鸡喽。对，她是那个意思。还是后来他站起来之后，然后他跟我解释这件事情。他说这个女人是他找的。我觉得要讲就过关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我觉得太瞎。因为你敢劈腿，可是你这样讲这个女生，那表示你很不尊重女孩子。对啊。而且更好笑的是，他讲完了这句话，然后我一脸的不相信嘛。然后他竟然跟我讲，他说你知道为什么刚刚他不愿意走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还没付他钱。好香哦！这个已经是最烂的，对不对？他还有一句更烂的，然后就那我就说那然后呢？他说而且其实刚刚你不能够对他怎么样。我说为什么？我如果生气然后不能揍他吗？他说不行，因为你如果把他打受伤了，他怎么会摔脱啊？他真的很有 idea 我觉得。Oh, 真的没办法满足他吗？这很重要吗？问题是，我们现在以他这句话来讨论，是我花钱请他来。你觉得有意思是不是？对啊，你为什么要花钱请他来？你什么意思？他肯定要冷战。他不这样子脱罪的话，他要是说啊，这人是我朋友，那这个关系就太亲密了。那你不会回答他这句话？我没办法满足你，你干嘛要花钱请？我如果没有办法满足他的话，那他就会直接就跟我分手就好了。哦，对不对？所以康哥，你有你是没有被满足过，所以你就不会跟他分手。我就觉得，因为一个男生会讲这个话，是蛮那个。蛮哪个？就是我花钱请女的来我家，就是瞎掰啦，对啊。就是，比如说没有啦，至少人家也找理由了嘛。对，但是这个不是理由，是瞎掰。那你要找什么理由？已经是他也知道没有理由啊，就是对不起，对啊，对不起就好了，他还不是要退就好了，说对不起就可以了。至少你面对这个现实，至少他勇于认错了，对啊，有勇气劈腿就有勇气承认。哦，所以说你们其他三个人，如果那个人跟你讲说那女的是我花钱请的，你们不能接受，不能接受。但是我觉得他是更有诚意啊，他不是只说对不起而已啊，他还编了个理由。我觉得这样很干跳，好不好？他就是要撇清关系。可是他为了爱你，继续爱你，他只有干跳。问题他是不是这样讲，都不可能再在一起。没有，他这样人格就有问题。对啊，他把女孩子想成这样子的时候，所以你怕未来的老公是人格有问题？对，这个对。好，来看第七项是什么呢？我跟。